冬季前往海南度假是很多人的选择，除了阳光、海洋和沙滩，载你前往酒店的司机有时候还会询问你要租游艇吗？需不需要游艇宝贝？什么宝贝？这可能是大多数游客第一次听到后的反应。顾名思义，游艇宝贝就是游艇上的模特，就像汽车模特一样，他们从事的是游艇方面的展示与商业活动。和车模一样，相比展示产品本身，游艇宝贝们更多展示的是一种和游艇相关联的文化概念，更趋向于间接和抽象。可能有的朋友要说了，就这啊，先别急，贸易接下来就为大家揭开这个产业以及产业背后的宝贝们，他们让男人欲罢不能的服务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猫眼观察室，在这里猫眼收集了天下最新的奇闻趣事，带您进入闻所未闻的奇异世界。点赞订阅加小铃铛，精彩内容不容错过。作为一种贵族阶级的标志物，拥有游艇是一种简单粗暴的炫富方式。在 BBC 土豪纪录片《亿万富豪的有钱人生》中，游艇是所有富豪的必需品，他们最大的乐趣就是互相攀比谁的游艇更大。除了金钱，上流社会里也少不了美人。一开始，富豪们邀请年轻漂亮的女性出海，游艇既可以炫耀自己的财力，又能与世隔绝，简直是约会的绝佳场所。为了将富豪们的理想生活图景具象化，身着性感比基尼的游艇宝贝应运而生，成了游艇上的标配，不遗余力向富豪贩卖他们的梦想。在香港，许多富商官二代为了躲避狗仔偷拍，常选择坐游艇出海。一位号称香港第一玩家的船王之子赵世增，为了方便约会，还特意斥巨资购置了一艘带直升机升降坪的豪华游艇，每周安排一天专门和美女到游艇上约会。据港媒报道，甚至有女星自愿当起游艇宝贝，只为获得上位机会。对于普通人而言，成为游艇宝贝则是一张豪门入场券。顶级富豪、豪华游艇、丰厚报酬、纸醉金迷，可望不可及的梦幻世界至此稍稍打开了一角。这种特别的文化产物在游艇传入内地之后也随之而来。随着游艇市场在内地的逐渐普及，游艇宝贝选拔一度红极一时。2010年之后，深圳、大连、长沙、厦门、三亚等多地都举办了游艇宝贝大赛。大赛的奖励非常优厚，以长沙为例，冠军不仅能成为当地的国际游艇形象大使，还能获得数万元的现金奖励。2012年，拥有主场优势的三亚还曾举办过国际游艇模特大赛，邀请全世界的性感宝贝前来争奇斗艳。一时间，游艇宝贝成了比豪华游艇更惹人注目的存在，甚至有人形容游艇诚可贵，女郎价更高。游艇宝贝美丽风暴的正面形象始于2013年著名的海天盛宴事件。海天盛宴号称亚洲最大的游艇公务机展，本是三亚举办的高端生活方式展会，每年展览都能邀请到100多家世界顶级品牌的游艇前来参展。但2013年的海天盛宴中被披露了大量情色及不雅事件，冲击三观的照片、图文在短时间内迅速发酵，在当时的社会中引起了巨大的争议。海天盛宴也和淫乱派对画上了等号，几乎所有当时在三亚的年轻女性都被打上了淫乱的标签，尤其是游艇宝贝这类相关度更高的群体。自此，游艇宝贝也带上了香艳的色彩。在受到高度关注后，之后几年海天盛宴严格控制了展会上游艇宝贝的数量，饱受诟病的游艇宝贝这一行业也逐渐在大众眼前隐退。当然，据现场人士介绍，海天盛宴会场中的美女含量仍然高得惊人。值得一说的是，游艇宝贝不只有女性，在取悦有钱人这块，须眉不让巾帼，一些高质量男性也随时严阵以待。只要富婆想，他们随时登船，成为拥有8块腹肌、古铜色肌肤游艇宝贝，为富婆们缔造美妙的海上生活。因为市场需要旺盛，早年间还有富婆惨遭被骗的新闻。港媒就曾报道过，有骗子集团打着奢华香港之旅的旗号，以猛男陪船游河等卖点，引诱全国的富婆参与巨额旅行团。而在绯闻事件曝光之后，游艇交易仍旧火爆，
但游艇宝贝们却需要各谋出路了。绯闻事件中知名度最高的一位孙静雅模特，在陷入舆论漩涡后，仍然坚持老本行，成功在2年后因涉嫌组织介绍罪被逮捕。就此，游艇宝贝如鸟散鱼溃。好在这一行本来也不是全职996，大多数游艇宝贝们只是在游艇展会期间活动。山重水复疑无路，游艇宝贝们的人生规划各不相同，但总有地方贩卖美丽。大多数游艇宝贝们回归原本生活，做车模、网红，一些人继续老本行，转型去做了高端商务伴游。一位新加坡的女性曾在自传中表示，如他们一般的高端伴游女郎，有机会跟随非富即贵的顾客乘飞机环游世界。为了保持吸引力，他们需要日常保持好身材，购买名牌饰品，保持专业形象，并定时进行体检，确保能健康安全地继续服务客户。北方的冬季是三亚最热闹的时候，大批的北方人空降在这里，享受热烈的阳光、沙滩和美人，其中不缺乏各种大龄高净值人士。路上他们租跑车，海上租游艇。值得一说的是，中国土豪的一掷千金甚至吸引了全世界的女郎。高级伴游俱乐部里有来自世界各地的女郎，她们不远万里定期飞到内地，只为进行相关工作。这种商务伴游通常包括身体交易，央视就曾揭露过伴游服务内幕，白天陪玩，晚上陪睡，凭借高昂报酬，一些商务伴游还成了欺骗年轻女孩的借口。几年前就有中介以招募商务伴游为由欺骗女孩，让女孩们人财两空。眼界更高的女郎们则可以加入嫁豪门预科班，在机构中，女郎们会学习出入商务场合、酒会等如何应对，尽力做好一位令人满意的女伴，静静等待嫁入豪门。但无论做什么，继续做游艇宝贝成了最次的选项，不仅是因为行业名声已被败坏，更是因为在这个比拼年龄、外貌的产业中，他们的竞争力只会随着年纪增长越来越低。但游艇宝贝没有完全消失，即使在海天盛宴事件之后，2014年、2015年仍零零碎碎举办了一些游艇宝贝选拔比赛。随着事件的平息，大众对游艇宝贝的印象也在逐渐改观。展示游艇本身无罪，各行各业都有害群之马。之后2年，还有传媒公司策划了以游艇宝贝为主题的网剧，在剧里，游艇宝贝们的人设是性感艳丽，同时又身手不凡的美女游艇保镖。而近几年来，因为疫情，游艇出行再次火爆，游艇提供的私密消遣让富人们纷纷心动，高级游艇供不应求。另一边，作为娱乐项目，海滨城市的游艇出行性价比更高了，低至1000元以下就可以享受包一条游艇浪迹海角的梦想。因此，尽管游艇展不在，但在越来越多的游艇消费需求下，游艇宝贝市场再次打开。一些明眼人已经发现了，除了三亚、秦皇岛、北戴河等可以租游艇出海的地方，基本也都提供了游艇宝贝服务。游艇宝贝早已回归，并以一种全新的姿态迎接顾客。他们仍然性感火辣，只不过和10年前相比，这一届的游艇宝贝显得堂堂正正。他们熟知游艇上每个功能区的作用，负责引导顾客的安全，以及游艇上的派对统筹。如今的游艇宝贝服务也更加亲民。一位三亚游艇租赁工作人员介绍，他们提供的游艇宝贝价格在3小时600元到数千元一位不等，通常按身高区分，168厘米左右的800元一位，170厘米以上的价格要1000元以上。游客需要先预定游艇，确定好出海时间，再通过照片选人。当然，这个价位的游艇宝贝们也只提供气氛组的服务，行业本身也不缺人。一家招募兼职游艇宝贝的企业则表示，不仅可以每天在船上吃好玩好，还有5000元每日的活动补贴，活动自由，按天结款，可比任何网贷来钱都快。这位工作人员还表示，如今租赁游艇并购买游艇宝贝的顾客大多是一群同性，几位男士在一起需要一些女士来烘托气氛，是游艇宝贝最常出现的消费场景。另一位船长遇到过富豪一掷千金，包下几个游艇宝贝，在海上大开 party。 还有失恋的男性通过这种方式寻求慰藉。但总的来说，算上租赁游艇的价格，几千块就能买到香艇美人的极致享受，性价比不可谓不高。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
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你会带上几个游艇宝贝一起出海散散心吗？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分享你的看法。最后再求一波点赞和订阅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千万别忘了按下小铃铛，这样才不会错过接下来的精彩影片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